今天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所谓的深度花边。我们之前说过、介绍过的就是我们的一般的小支的花边。所谓的深度呢，深度就是有没有看到特别的宽，比较宽。那这个花边你有没有发现它通通都怎么样？它可以落在一块儿，它可以这样子收纳。那你们呢也可以这样子站着收纳，也可以这样站起来收纳。可是你要使用的时候呢，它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它在这边有一个扣子，我们把它推开来，它就可以打开来使用它。这样了解吗？这边有个扣子哈，我们要收的时候呢，你们就可以这样子把它压下来。我通常哈，你自己在使用它的时候，我会把它打开来。好，来，你们看一下，要打这个深度花边的时候呢，记得哈，它的纸材也非常的重要，就是说它的磅数不能够太厚，如果太厚的话，它没有办法压。像我们这个是120磅、150磅左右的纸张都是可以压它的。那你有没有发现它这个是有这个有点那个蕾丝的感觉？好，这个打完之后这底就会掉。我们来试试看。好，因为这个打孔器呢，它的重量比较重，所以我通常不会建议你悬空拿起来打，我看蛮重的哈。我通常就会建议你放在桌面上，然后呢，一样的道理哈，纸张推到底，有没有看到推到底？然后就这样子压。打出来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要打第二个图案，你们看到旁边有印刷的图案。好，那我们就一样，我就这样向旁边挪过来，挪到印刷的图案，有没有看到？一样，这边是推到底的。好，加它。好，一样。我要再打的时候，通通一样。它打完之后就会像这样子的效果。好，我们这个花边除了这样子之外呢，好，来看一看，像这个图案，它打完之后就怎么样？它是平的，我们就直接用这张纸来打。你们看哈，一样哈，推到底。纸张推到底哈，推到底之后来用你的这个轻轻的压，听到咔嚓一声了有没有？好，有没有发现它是平的？它跟刚刚这个完全不一样。我们这样子看会比较清楚。我给你们垫一张纸张来看，来你们看，像这个就是平的图案，有没有发现？这个就是有怎么样啊？它会落底的花边的图案。好，我们再来连续的图案怎么打？一样，图案向旁边挪过来，图案对好了，一样推到底。我这边打完可能没了哈，我往那边挪好了。来，我往这边挪，因为那边图案刚好打完就没了。好，一样用手压，有没有发现它图案打完就像这样子的，很漂亮哦。好，那我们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图案，就是这个图案，你有没有发现有一些是镂空的线条，有一些是落底的线条？它差别在哪里？它差别在它可以做浮雕花，一样哈，纸张放进去，推到底。来，你们仔细看，有没有看到这浮雕的感觉？我们深度花边大概有10几款，只有这一款它是有蕾丝的，有浮雕的。但是记得哈，千万不要拿在手上这样悬空压，因为它不施力，那个施力点不对。所以你记得哈，来推到底，放上去，用你的手压，有没有听到？一定要放在桌面上来压它。好，现在来介绍最后一款了。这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在哪里？它这只蝴蝶哈，非常的美，非常的雅，一样哈。它差别在哪里？图案对好。来，你们有看到我都是很快哈，图案就直接对好。它差别在哪里？它差别在它打完之后，它这只蝴蝶可以整个这样剥下来使用它。好，我们来放在这个颜色上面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深度的花边啊，各种花边有浮雕的效果，你们看到浮雕的效果啊，还有打出来落底的效果。图案留下来的效果，还有打出来整条落底 ，OK。